生命的大事业，共同和大如来产业。接下来请收看爱护生命卡通动画系列。英勇团结的猴群，在全世界所有种类的猴子中，猴岛上的猴子算是比较聪明的。一些知名的马戏团纷纷向捕猴猎人发出订单来捕捉他们。你放心好了，我绝对会帮你逮到一只猴岛的猴子的，你就等我好消息吧。老弟，我们要发财了，有一家马戏团出高价要购买一只猴岛的猴子。是吗？他们出多少钱？天哪，这么多钱呀！我们准备一下，马上就去猴岛吧。你们要去猴岛，我劝你们还是放弃吧，通往那里的路可不好走啊。什么悬崖峭壁、茂密山林，我们都去过，再难走的路对我们来说都如履平地。猴岛上有一道大裂缝，那条裂缝有六七米宽，一眼望不到底，而猴子们就生活在裂缝对面，你们根本没有办法越过那道裂缝。老板，你放心好了，对于我们这种专业人士来说，没有去不了的地方。即便过去又能怎样？那里的猴子不但聪明，而且还非常团结，要想从那里抓走一只猴子，简直比登天还难。老板，你怎么对猴岛那么熟悉呀？哎，其实我年轻的时候，也曾经去猴岛捕捉过那里的猴子。啊？那后来呢？你们一定赚了不少钱吧？赚钱？能活着回来已经是万幸了。当初我们一共去了三个人，结果有一个兄弟再也没有机会回来了，而另一个摔断了一条腿，所以我奉劝你们俩还是不要去那里了，不要为了钱丢掉自己的性命。然而老板的话并没有阻止那两位猎人发财的欲望，他俩准备了几天后便划船来到了猴岛的岸边。一定拴结实一点，要是这艘船飘走了，那我们可就回不去了。走吧。看来这就是老板所说的那道裂缝了。是啊，这道裂缝又宽又深，我们要怎么过得去呢？一定会有办法的。你看这棵树，如果把它砍倒后正好可以横在裂缝上，这不就成了一个天然的独木桥吗？没错，真是上天帮助我们发财呀。如果没有这棵树的话，要想过去还真不容易呢。大树被砍倒后正好跨过那道裂缝，两位猎人凭借这棵大树走到了裂缝对面。他俩走了没多远，便在地上发现了一些猴子的粪便。你看，我们终于到了猴子生活的地方了。嗯，那我们就在这里布下陷阱呗。都说这里的猴子非常聪明，你说它会钻进这个陷阱吗？最简单的方法往往也是最有效的，即便是再聪明的猴子也无法抗拒美食的诱惑，尤其是炒熟的花生，那香味顺着风可是能飘得好远呢。嗯，只要我们拥有足够的耐心，一定会有猴子钻进这个陷阱的。没错，我们就在这里耐心地等着吧。然而几天过去了，猴群却一直都没有出现。就当这两位猎人准备放弃的时候，
从山林的深处传来了猴子的叫声。猴子的叫声，他们终于来了。你听，他们的叫声越来越近，他们快来了。太棒了，我们千万别发出声响，这群家伙实在太警惕了。太棒了，他们最终还是没有办法抵挡住美食的诱惑。太棒了，这只小猴子要进入我们的陷阱了。要知道，小猴子更容易训练，表演的年限又长，卖的钱也会更高。没错，小猴子，赶快进去吧，里面有好吃的花生。怎么回事？难道他们发现了陷阱？看来这些家伙的确比我们想象的聪明。既然这样，那我们就直接用麻醉枪吧。难得有只小猴子，可不能让它跑了。嗯，现在只能这样了。猎人朝着小猴子开了一枪，麻醉枪射在了他的屁股上。紧接着，另一位猎人拿着猎枪朝空中开了一枪，吓得众猴子仓皇往树上爬。麻醉药起作用了。都说猴岛上的猴子难捉，我看根本就没什么难的嘛。孩子，我的孩子，小心啊，他们手里的武器很厉害。我要去救我的孩子。兄弟们，我们一起去把小猴救回来。快走，我们可没时间和他们周旋。把孩子还给我，把孩子还给我。给我退后，否则我就开枪了。哎呀，好痛啊。可恶的猴子竟敢朝我们丢石头。我们赶快离开这里，不要再跟他们周旋了。可恶的猴子真是难缠。别管他们了，小猴子很快就要醒了，我们赶快跨过那道裂缝，到了那边我们就安全了。两位猎人踏着树干跑过了那道裂缝，接着他俩将那树干撬掉下去。好了，这下我们就安全了。哈哈，你们没有办法了吧？我就不信你们还能长出翅膀飞过来。再见了，猴子们，等再有马戏团需要你们时，我们还会再来看你们的。救命啊，救命啊，孩子，我的孩子在那里。孩子不要怕，妈妈在这里。怎么办？我们根本过不去啊。哈哈，你们没有办法了吧？再见了，猴子们。猴子们，有本事你们飞过来呀。再见了。他们这是要干什么？不好，他们这是想借助这些树藤荡到这里。我们快走。猴群很快便追赶上那两位猎人，为了防止猴群靠近，猎人急忙将随身带着的汽油浇在地上，然后点燃，燃起的火苗一下子将猴群挡住。哈哈，我看你们还有什么本事。没错，动物都是害怕火的，只要我们让这道火墙烧得旺旺的，他们就没办法再追来。哎呀，好痛啊！这些可恶的猴子，你们除了丢石头还会干什么？
这些猴子真的太聪明了，他们竟然知道用水来灭火。赶快再浇上一些汽油，可别让他们跑过来。但是我们的汽油已经没有了，这下要怎么办呢？一旦他们冲过来，那肯定不会轻饶我们的。不要管他们了，我们赶快赶到海边，只要上了船，他们就没办法了。那只母猴突然大喊了一声，然后一下子纵身穿越了火墙，它身上的毛被火焰一烧，立刻熊熊燃烧起来。孩子，妈妈来了！天呀，这群猴子疯了！我们赶快离开这里，要是被这群猴子抓到的话，可就惨了。赶快把那只小猴子放走吧，我们保命要紧。它可值不少钱呢，跟我们的命比起来，再多的钱也是没有用的。孩子，你安全了。天啊，他们怎么还不放过我们？不要管了，我们快跑啊。猴岛上的猴子真是不能惹啊。是啊，他们真是太可怕了，如果不是我们及时跑到船上，今天可就不妙了。没错，以后我再也不来这里了。屠牛父子的果报。居住在村边的阿铁是一位宰牛的屠夫，他和16岁右眼有残疾的儿子相依为命。哎呀，这声音真是太凄惨了，听起来真是让人感觉伤心又难受的。是啊，阿铁又在杀牛了。哎，阿铁他也真是残忍，不知道有多少牛死在他的手里了。对呀，不过他又不会其他的手艺，不杀牛又能做什么呢？那也不能做这种杀生的行业呀。你看他儿子一出生就瞎了一只眼，大家都说这就是他杀牛作孽的报应。你也相信果报吗？听说阿铁的妻子在生下阿正后也相信世界上有果报了。其实之前有件事情就非常奇怪，你知道吗？就在他儿子出生前的一个星期，阿铁在宰杀牛的时候，突然看到那头牛竟然在哗哗地流眼泪。牛在流泪，真是不可思议啊。可不是嘛，当时大家看到这头牛在流泪，都感到非常的惊讶。这头牛看上去真是可怜啊，阿铁，我看就不要杀掉它。是啊，这头牛哭成那样子，谁看了不心软啊？你就发发慈悲心，放过它吧。放过它，就当做是行善吧。哼，你还敢哭？我不吃你这套来博取同情的。哼，看我的厉害。哎哎呀，阿铁，你怎么能这样做呀？我是看不过他装可怜罢了。我看他现在这样，还怎么用眼泪来博取大家的同情？阿铁，你这样做真是太残忍了，你会遭到报应的。别跟我说废话，我不吃那套的。后来阿铁独眼的儿子便诞生了，大家都说阿铁这是遭到了果报，他的妻子也劝他改行，阿铁完全不听劝，最后阿铁的妻子就离家出走回娘家了。啊！你看到了没有？杀牛就要刺中他重要部位，而且下手要狠才行，你记住了吗？嗯，我记住了。怎么，你害怕吗？是啊，爸爸，我是真的有点害怕。这头牛还有最后一口气，来，就由你来结束它的性命好了。嗯。爸爸，我不敢。有什么不敢的？拿着刀子走过去，朝他心窝捅下去。下手要狠，一定要一刀毙了他的命。
你这个没用的东西，刀都拿不稳还怎么杀牛？爸爸，我不敢下手啊。不敢下手是吧？那好，你今天不杀他，那就不要吃饭啊。快捡起刀来，一刀朝他心窝里捅去。阿铁，你这是做什么啊？你的儿子这么小，你就让他做这样的事情，是不是有点太过分了？你知道什么？我这也是没有办法。我儿子已经16岁了，眼睛又有残疾，如果不学习一门生活技能的话，以后要怎么生活呢？我可不能养他一辈子。那你也不要让他和你一样做这样杀生的行业吧。难道你不怕他遭到果报？果报，果报！你们这些人怎么就那么相信果报？要不是你们整天胡言乱语，我老婆也不会跑。你给我滚开，我家里的事情你管不着。阿铁他这样下去，不但害了自己，早晚也会害了他儿子的。胆小鬼，快拿起刀来杀了那头牛，否则罚你3天不能吃饭。渐渐的，儿子在阿铁的培养下，也像他父亲那样可以独自宰杀一头牛了。阿铁儿子宰杀的牛越来越多，他的心也越来越狠，就像他父亲阿铁一样。怎么回事？怎么又一头牛叫得那么悲惨啊？我也听到了，好像在那边的路上，是不是那头牛遇到什么麻烦了？我们快去看看吧，如果真的有牛遇到了什么麻烦，我们说不定能帮一下他呢。啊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哎，又是阿铁，他这是要宰杀这头小牛吗？可不是吗？阿铁不知道从哪里收购了一大一小两头牛，他们父子俩已经将那头大牛牵回家了，可就在要牵这头小牛回家的时候，这头小牛好像感觉到了什么似的，说什么也不走了。当然不愿意往前走了，他跨出的每一步都是向死亡迈进一步啊。快走快走，这头小牛真是太可怜了，我们得救救他。想要从阿铁手里救出牛来，那简直是不可能的。快走快走，你这个畜生，别在这里装可怜，赶快给我走。小牛的妈妈听到它的哀叫声了，你听那头母牛的叫声多么凄惨啊。不行，我要去劝劝阿铁。你又想做什么？阿铁，这头牛太小了，何必要宰杀它？它长大后可以帮你耕田拉车，我看你还是饶它一命吧。我的事不用你管，再说了，我是一个宰牛的屠户，不需要种田拉车，牛对我来说只是用来吃肉的。快走快走，儿子快过来帮忙。走啊走啊，快走，你还敢掉眼泪？你再掉眼泪，我就把你的眼捅瞎。天啊，阿铁的儿子现在怎么也变得像他父亲一样残忍啊？真是有其父必有其子啊。那一夜，牛嚎哭了一整夜，一整夜都没有断，如此凄凉、绝望而惨淡，那声声的哀嚎声仿佛在感叹一生命运的悲惨，无力希求，无人救拔，注定了死亡。昨天你听到阿铁家那头牛的叫声了吗？真是太悲惨了，听得我一夜都没能睡好啊。怎么可能没有听到呢？那头小牛真是太可怜了。昨晚哭得最凄惨的不是那头小牛，而是他的妈妈。哦，你的意思是那头母牛妈妈
不忍看到自己的孩子被宰杀，所以才会伤心地哀嚎一整夜吗？嗯，的确是这样的。阿铁父子俩真是太缺德了，我们一起去劝劝他，他再这样残忍杀生下去，一定会有更大的果报降临到他们一家人身上的。对，我们大家一起去找他。然而他们去晚了，一大早阿铁和儿子便将这两头牛进行宰杀了，而那头母牛至死也没有闭上眼睛。阿铁，你真是没有人性，你昨晚难道没有听到母牛的哭声吗？那凄惨的哭声震撼着每一个人的内心，难道你的心是石头做的吗？我就是被那头牛吵得一夜没睡好，所以才早早的将他们宰杀了。就是嘛，他们真是太吵了，你们看现在他们安静了吧。阿铁，你们俩这样做早晚会遭到报应的。阿正，你还年轻，怎么也跟着你父亲做这种行业呢？难道你不知道你的眼睛为什么会这样吗？哼，你给我闭嘴，不准提我的眼睛。阿铁父子俩对众人的劝说丝毫不听，他们继续从事着这种杀生的行业。没过几年，他们家接连发生事故，经济也越来越走下坡，而他儿子的另一只眼视力也越来越差。真可恶，怎么看不清了？儿子，你的眼睛没事吧？这几天我看东西越来越不清楚了。这究竟是怎么搞的？你的眼睛真是个问题，如果失明了，那以后如何杀牛啊？哎呀，这头可恶的牛还想逃跑。你还愣在那里做什么呀？赶快过来杀了他，要是他挣脱了，那可就糟糕了。好。糟糕，今天我的眼睛是怎么了？都一直看不清前面的东西啊。你快点啊，我快摁不住他了。好的，我这就来。然而视线模糊的儿子竟然一刀刺到了父亲阿铁的身上，顿时阿铁血流如注，倒在了血泊中。爸爸，爸爸，你怎么了？你快醒醒啊。阿正误杀了自己的父亲后没多久，他唯一能看到的眼睛也失明了，无法生活的他只能到处流浪乞讨了。各位菩萨，阿弥陀佛，我们最近成立了台湾燃灯功德会，顾名思义，燃灯就是点灯，点什么灯？菩提心灯。菩提心以大慈悲为由，以大愿为助，以大智慧为光。所以透过燃灯功德会，我们去护持全世界的出家人，我们帮助那些贫穷的，甚至每个月好几次做便当素食的送到他们家，再给他们佛法。透过燃灯功德会，很多人了解了点灯的殊胜的意义，而把点灯变成一种慈悲的生活，去护持三宝，去利益更多的友情，去广结善缘。愿大家多关心燃灯功德会。阿弥陀佛。点一盏心灯，照亮自己也照亮世界。护持账号503238588，503238588，户名台湾燃灯功德会。自归依佛，当愿众生体解大道，发无上心。自归依法，当愿众生深入
山中。起底要专业，我一定要赚啊！啊，你不赚没在啊，因为这杀心无好嘛，对不对？那你自己要真心的发愿，真心的发愿啊！有些人我劝过很多养猪的，他们不想转，一共这较好谈呐、啊！啊，你要专业，那本身要有一点点痛苦嘛，对不对？一开始有一点痛苦，所以呢，那你就应该把不要再养了。然后那已经养了那些猪怎么办？那你就送去放生员，我拎到了做放生员都好。有人找我讲，叔，我要专业，所以那地量也买不起。你讲较紧啊，然后你那么家己出钱啦、啊，啊，就企业领导，你就卖港币就好。你那想要叫我出钱呢？啊，当然我也有因缘，我们现在正在找，然后为了管理起低耶，啊，给我低调，当然你就绑来吧，给他，我一下低要扛下的。啊，一定要救，任何生命都要救，大小家小家都不管，来了就要救。啊，但是你自己要很诚心。啊，我就不养了，然后这些猪我要把它放生，啊那样，啊，你要发愿啊，受戒啊，一定可以转，什么都可以转。佛菩萨，各位两发财咒啊，准提菩萨都可以转，啊，余宝陀罗尼这也可以转。我佛教讲了，你脑子的好心要得到福报，然后财神就给你加持，财宝天王一定给你加持，因为你决心要做好嘛，他不可能不加持你。所以各位绝对不能说、啊、我福报不够，要说自己慈悲有够不够，你慈悲哪有够，福报不可思议，常常只要点一个水，咬一个米，衣食无缺啊，大福报，连鬼神都要来重用你，你怎么可能会没福报了、啊、动机正确。所以过去的起低一定要忏悔、啊、可能不是你的问题，你的老爸老母，你的亲家朋友、啊、但是你一定要祈求佛菩萨啊、你来点点，有机会提起会看，但是也不要太刺激他，慢慢慢慢，因缘总有成熟的一天。但是就算没有成熟，你这个过程就很伟大。你这个过程，你一定希望对方无法都专业，你这个过程就是不离开菩提心嘛。啊，这个很重要。但是佛教只讲过程，没有目标啊。啊，你袂使讲啊，我坑伊食菜，伊唔食菜，我都足生气啊，你袂使。你可能要坑伊十四人啊。我们讲了，净经会菩萨为了要躲避的菩萨八万起，对不对？四千年减七缸，达缸红八呢，终于才能够度他吧，亲近佛法。所以呢，我们只讲过程，过程就重要。生命，始终生命。